肖战手机上设有清晨5点半的闹钟，拍古装一般都需要这个时间醒来去化妆，所以他习惯于被手机闹铃叫醒，而不是王小朋友对他的108种称呼。战哥起床了，战哥，肖战，天亮了，魏婴，起床，魏无羡，夷陵老祖，魏公子，起床起床起床。他把被子拉到头顶盖住了脸，哀嚎，王一博你好吵，不仅吵还喜欢动手。此时他正被摇来晃去，王一博使劲把他头上的被子扒下来，喊：肖战啊！他被彻底弄醒了，气得想打人。几点啊？快6点半了。什么？肖战惊坐而起，抓起手机检查，我闹钟没响，你手机好像没电了。那你呢？你不定闹钟的吗？小朋友无辜地看着他，我的也没电了。于是双双迟到。为了节省时间，王一博直接坐了他的车。2个人的助理留下来等着坐王一博的车。他俩关系好，连带着俩助理都快成了闺蜜。对于这样的安排已经见怪不怪，只是偶尔感叹自己是多余的。王一博和肖战有彼此就足够了。2个小姑娘私下里讨论过，一致认为他俩是初代博君艺校 CP 粉，好多糖不能说出去，只能跟对方讲。渐渐的关系越来越好，恋爱也没兴趣谈，只想跟对方手拉手一直。而王一博和肖战之间的关系也不负他们所望的越来越好，片场打打闹闹讲小话，下了戏一起吃饭打游戏，偶尔某个人离组录节目，也是手机不离手，和对方一直微信聊天。说起来，其实他们的共同爱好真的不多，但很奇怪的是，就真的很好聊。哪怕讲一些没有营养的话题，发一些沙雕表情包，2个人都能乐得前仰后合。王一博私底下是真的能闹，片场对着各种摄像头略微收敛些，但基本上也是旁若无人的状态。肖战一开始还有点不好意思，不成想演久了，魏无羡脸皮也跟着渐渐厚了。有空的时候就跟着小朋友一起闹，没空就不理他，让他一个人玩。他们俩与周围的人之间仿佛隔着一层无形的结界，而他们也乐于窝在这个结界里，谁都不想出去。肖战已经不再去细想自己和王一博的关系，他是个很典型的天秤座，喜欢想很多，想到累得想不动了就开始逃避，把脑袋埋土里，假装没问题，假装不知道，骗自己一切都很好，只要顺其自然就行了。小朋友喜欢和他玩，他就陪着玩；喜欢和他说话，他就陪着说话，反正这也都是他喜欢的。至于为什么，管他呢。就像魏无羡一样，浪得一日是一日。那天在室外拍群戏，化妆师在给王一博补妆，他和聂导先往前走，只听见王一博在身后大喊了一句：战哥，弟弟爱你。他回头冲小朋友做了个鬼脸，继续往前走，而小朋友居然用更大的声音重复：战哥，弟弟爱你。聂导在旁边笑得很贼，肖战不好意思极了，一颗心既欢喜又难过，只能再丢给小朋友一个鬼脸，似乎用这种开玩笑的方式去表达依赖和喜欢，最让他觉得安全。就让他好好做一次魏无羡吧。在终点到来之前，明明知道只是饮鸩止渴，也不想停下来。他是他的解药，也是他的毒药。端午节剧组放了半天假，他和王一博约着去吃了日料，结果第2天就上了热搜。他俩居然被跟踪王一博绯闻的狗仔拍了。那阵子因为创造101热播，王一博被捂了7、8个 CP，
这让肖战突然想到几个月前他唱男孩的视频，感觉似乎有线索被串联起来了。彼时他们正在化妆间里休息，其他人都去吃午饭了，只剩几位化妆师在收拾东西。肖战刷着微博，看到有网友评论他是王一博的挡枪朋友，不由心中怅然若失，面上却依旧笑得好看，用半起哄半质问的语气问道：“王老师，好好交代吧，我这是替谁挡枪了？”王一博连白眼都懒得翻给他，无聊。说真的，他牢牢盯着他，你有喜欢的人了吧？少年的目光十分明显地躲闪了一下，被他逮个正着。哈，我看到了，快点交代。少年沉默不语，而他向来习惯用夸张的表情和语气来掩饰自己多余的情绪，所以更加摆出一副很八卦的样子，凑过去问：“我认识的吧？之前在我战队里的，是不是？”王一博终于抬起头，迎上他的目光，静静回答：“是。”肖战心里已经猜到7、8分，却想不到对方承认的如此干脆，一时间只觉得胸口发沉，只是勉强维持笑容。我就知道，所以到底是谁？垂在身侧的手紧紧攥着被我们一博看中的姑娘，我太好奇是什么样子了。王一博并没有回答，化妆师不知何时已经离开了房间，只剩下他们2个人，突然安静得有些诡异。肖战站起来整理了一下衣摆，叹了口气，不肯说就算了。他朝门外走去，手已经搭上了门把，却突然听见少年在背后缓缓开口：“是你。”他茫然回过头去：“什么？你没有替谁挡枪？”少年直直望着他，眼中光芒闪烁：“那个人就是你。”肖战花了好一会功夫才反应过来，想扯出笑容，却只觉得嘴角发僵。你这个小孩真是……喉咙发涩，开什么玩笑？我先回去了。他伸手去拉那扇门，不想王一博几步跨过来，长臂一伸将门重重地扣了回去。咣的一声巨响，他惊讶着转身。少年维持着手臂撑在门框上的姿势，静静看着他，一字一句地说：“战哥，我没在开玩笑。”他努力抵挡着内心疯狂席卷而来的念头，试图用理智重新控制局面，用力将房门再次拉开。他说：“我们到点回去了。”话音未落，那门已经被王一博重新按回原位，发出比第一次更大的声响，听起来门框都快散架了似的。他愠怒着回头：“王一博，疯了吗你？”少年透白的皮肤隐隐泛着红，仿佛血液正在那里沸腾翻涌，一双眼睛死死盯着他，沉声道：“我就是疯了。”接着又朝他逼近半步，他已清楚看到少年眼中燃烧着的小小火焰，一个字一个字，几乎是咬牙切齿：“肖战，我早就已经疯了。”